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11月11日。这次成都疫情刚刚发生的时候呢，一开始发现呢有四个确诊病例，同时呢还有8万多人被归为是这些确诊病例的时空伴随者。这个呢是很多人第一次听说时空伴随者。这么一个听上去好像很科学又很浪漫的这么一个名词，实际上呢，在上一次的福建疫情当中已经出现过时空伴随者这么一个说法了。当时呢，有一个在漳州的人，给厦门的朋友打电话，结果呢，他的那个健康码就从绿色变成黄色了，原因是什么？原因当时厦门是疫区，然后呢，他跟疫区的人，通过电话发生的时空伴随了，必须呢去做核酸检测，才能够让这个健康码再变成绿色。当时呢，可能因为发生这种时空伴随的人数还不是很多，所以呢没有引起大家的注意。那这一次呢，成都一下子8万多人因为四个确诊病例变成了时空伴随者，才引起了大家的注意。按这样的扩散的速度，如果成都再多那么几个病例，或者呢有某一个病例满成都到处跑，那么呢是不是整个成都的人都要变成这个时空伴随者了。究竟什么是时空伴随者呢？这个各地的定义可能不太一样。按照成都政府的定义呢，是说，如果你的手机号码跟一个确诊病例的手机号码在800米乘800米的这么一个范围内，跟他在一块，而且呢，在一起的时间呢超过了10分钟，那么呢，你就变成了时空伴随者了。我想制定这个政策的人还不至于愚蠢到认为说，这个新冠病毒是可以通过手机信号来传播的。他之所以要这么用这种规定，说时空伴随者，这么一个提出这么一个做法呢，实际上呢是通过手机来定位，来发现呢那些在一个确诊病例的800米乘800米的这个范围内的那些人，把这些人呢都认为说很有可能会被这个确诊病例给感染了。我不知道是谁首先有了这么一个想法的，理论依据在哪里？那有可能呢是从钟南山那里来的，因为钟南山曾经说过，说自从这个 Delta 变异出现以后呢，我们就必须要改变关于密切接触者的定义了，要把跟一个病人处于同一空间的人呢都当成是密切接触者，不管这个空间有多大，比如说在同一栋楼里头就都算是密切接触者的。那钟南山呢，他没有给这个空间的范围定一个上限，所以可能有人呢就因此呢给定了一个上限，就800米乘800米。那么把这么大范围的所有的人都当成呢有可能被一个病人给感染，都相当于密切接触者，这种做法呢是没有科学依据的，甚至可以说是反科学的。大家要知道，这新冠的传播途径呢最主要的是通过飞沫来传播，飞沫从嘴里从鼻腔里跑出来了，
但是呢，它这个飞沫是有一定的重量的，所以它会在重力的作用下呢就往下掉，所以它跑出来的这个范围呢，就不是很远，一般来说一两米那样子就都掉光了，这就是为什么大家认为说，在这个一两米之外呢，就是一个比较安全的距离啊，有的认为说一米以外就相当安全的，那像美国呢，他认为说要两米啊六英尺，大概是1.8米两米那样子会比较安全。如果是在这里面在一两米之内呢，跟这个感染的人呢，就相当于呢是有密切的接触，就不会被认为说是。我们密切接触者了，但是一两米之外呢就认为是一个安全的距离。后来呢又发现这个新冠很可能呢还会通过所谓的气溶胶传染。那这个气溶胶呢它比较轻所以从嘴里鼻子里出来以后呢它并不会说马上就往下掉，而是会悬浮在空气中飘，这样的话它跑的这个范围呢就会比较远，那么能够传染的范围呢也就会比较远，就可能会超过这个一两米了。但是呢我们能不能被传染还跟这个吸进去的这个病毒的量是有关系的，是要达到一定的这个量才会被感染，并不是说你吸入了一个病毒就会被感染的。所以即使呢这个新冠能够通过气溶胶传染，那么这个被传染的风险跟这个距离也是有关系的，因为距离的越远，那么这个病毒的浓度就越低了，就被稀释掉了，那就被传染的风险就会很低了，那距离的近当然呢就传染的风险呢就会很高了。那么究竟会距离多远算是比较安全的，不会被这个气溶胶给传染，这个呢我们也看到这方面的研究但是我想你如果说是在好几米以外或者是更远一点的呢，一般来说这个风险呢就非常的低了，而且呢如果是在室外那基本上就没啥风险了，因为在室外这个气溶胶跑出来风一吹马上就散掉了，那就不会说传染给别人了，所以在室外的话呢是更安全的。那像说这个800米×800米的这个所谓时空伴随的这么一个范围，那个呢是不要说是远远超过了飞沫传染的这种途径，那也远远超过了气溶胶传染的这个途径，更何况呢你这个800米×800米大部分的空间实际上是在室外，没有那么大的室内，800米×800米的，那么呢就更不可能说被传染了。那所以呢去把这个800米×800米的这个范围都当成了可以被传染的范围，这个呢是非常的荒唐的。之所以弄了这么大的一个范围，把这么多的人都给包括进去，那纯粹就是在折腾人。那怎么折腾呢？如果一个人很不幸的变成了时空伴随者，那么呢他的健康码就会变成黄色了，就寸步难行了。这时候呢就必须要去做这个核酸检测，说要在3天内做了2次的核酸检测都是阴性，那么呢这个健康码才能够变绿色，你才能够出门。所以如果在某一个地方发现了一个确诊的病例在某一个商场某一个餐馆某一个火锅店发现了一个确诊病例，那么跟他在同一起的
或者是在整个800米范围内的这些人，马上呢就都被控制起来，然后要做核酸检测。但是我以前的节目说过，就是关于那个上海迪士尼事件的那个节目就说过了，你发现那个确诊病例，然后把周围的人800米的人都再来做核酸检测，这是测不出，是不可能测出来被感染的。为什么呢？因为即使你当时被感染了，并不是马上能够测出病毒的，因为被感染了以后，这个病毒进入了我们人体的细胞，它要复制，大量的复制，然后呢释放出去，才有可能被测出来的。那这个是需要时间的。那这个也就是所谓的潜伏期，这个时间呢，对 Delta 变异来说，虽然这个潜伏期很短，那也是要3天以后了，所以你前面的3天，即使是被感染的人，也是不可能测出核酸的。那么他的要求，反正是你前面3天要测2次阴性的，然后就可以了。结果呢，如果是里面真的有人被感染了，那本来是应该3天以后才有可能测出来的，就反正把它给放过了。所以，去前面这2次测核酸呢，从科学的角度来说是没有意义的，是测得太早了。那有时候呢，又测得太晚了。那我也举一个在成都的例子，那说成都在11月8号这一天发现呢有一个确诊病例。曾经在10月30号，1周多以前，去过成都环球中心，在那里待过3个小时，所以11月8号发现了这一点以后呢，当即呢就把整个环球中心给封了，里面的好几万人都要测了核酸，就才能走，才放他们走。这个就很荒唐的。那个确诊病例是1周多以前，曾经去过那里待过，3个小时呢。即使当时传染给了谁，难道那个人刚好过了1周多，在11月8号这一天又会在那个环球中心出现，然后被查出来呢？还是说他们认为，这个人曾经去过以后，在那里排了毒，然后这个病毒就会一直呢，在那个空间里面，在那里飘，在那里感染人，然后所以你到11月8号的时候还能把被他感染的人给找出来呢？这都是很荒唐的，这不就是相当于刻舟求剑嘛。所以或者是测病毒，不，测核酸测得太早，或者呢就测得太晚，都是不可能真的把那些被感染的人给找出来的。这就是为什么每一次大规模的测核酸，一轮一轮的测核酸，我们看到的听到的那个结果都说是全部是阴性，没有找出一例阳性。这个也说明呢，那些搞这种大规模核酸检测的人，其实心里也很清楚，是不可能通过这种测核酸的方式把被感染的人给找出来的。但是为什么还是要去做这种大规模的核酸检测呢？其中一个主要的原因就在于为了赚钱，因为在中国这种全民测核酸跟打疫苗一样，最主要的目的，是为了赚钱。成都呢是测核酸要自费的，你要想让你的这个健康码从绿色，从黄色变绿色，是要交60块钱的。那有的是免费的，免费的话实际上也是，要从你的社保、医保里头掏钱的，所以呢，测核酸的主要的目的就是让那些核酸检测公司赚钱，一轮一轮的测，现在呢又发展到，动物也要测，环境也要测，那这些核酸检测公司的背后，是有专家
或者像钟南山这样的专家的利益，或者是有官员的利益在里头的。测核酸的另外一个目的呢，是官员呢为了表示自己对这个防疫很重视啊，所以呢就要采取这种折腾老百姓的方式。因为现在在中国已经变成了一个惯例了，哪一个地方发生了疫情，然后呢就有一批的官员呢要被撤职的这个理由呢都说是防疫不力。那为了避免因为防疫不力被撤职，那么呢就要用各种各样的方式呢，这些官员来折腾老百姓。因为我们只听说过有很多官员因为防疫不力被撤职的，从来呢就没有听说过有哪一个官员因为防疫过分用力过猛，或者呢因为防疫折腾老百姓然后被撤职的，从来就没有。所以折腾以防疫的名义去折腾的话，这个是非常的安全的，可以显得自己呢对这个疫情非常的重视所以这样下去的话，那当然呢就会越来越折腾，不停的折腾下去。好，今天的节目就做到这里，下次的节目再见。